主席啊，谢谢，请一下部长。啊，请部长。哦，部长你好，是那个国军的战备存粮中哈，虽然没有大统公司的食品了哈，油品，但是有福茂所出产的油品，你们清点过没有？清点过了。那这里面有没有有问题的？有，我们在礼拜六礼拜天呢、啊、他们是陆陆续续所有在上架有他们的这次的橄榄油这个部分都已经就礼拜六礼拜天都陆续下架了。他是战备存粮哦。战备存粮。我讲的是战备存粮哦。战备存粮里面没有这个。报我们您是你们查过了吗？报委员，我们的战备存粮有去年留下来的油，确实有福茂公司生产的大豆沙拉油。嗨。目前按照媒体或者卫福部所公布福茂有问题的油品都是橄榄油，那我们的油是不在卫福部公布的名单里面，我们是大豆沙拉油，所以都彻查过了，对，不会有问题。对，大豆沙去年采购的，在战备存粮，每一次在分装前半成品时我们就已经送验合格才会让它分装送货，所以我们当时就已经送验了。对 对啊，当时的器材可以送验得了是吧？对，可以检查得出来是吧？当初我们也是送。你知道我有时候我还是要谨慎一点，你知道我们台湾人啊，这个现在这些喜欢赚钱不喜欢做好事啊，这个讲了一副都是满口仁义道德，这些大商人，结果干的事情都是这样子，所以你们要真的小心。我认为关于战备存粮这一部分，我们下去再做一个清查。对啊，讲的是前面这次事件发生之后，战备存粮这一部分呢、啊。可能就是依据上一次的这个验收的一个状况，我们这次还没有做战备存粮这部分还没有做到那边。对啊，对啊，只是做上架的，在福利站。对啊，福利站只做了这些，后面战备存粮这部分我们再继续再。我在担心啊，你们要真的查下去的，连战备存粮都会有问题、啊。是，我们再继续查。搞不好连都找不到东西可以当战备存粮了，战备的存油了。我真的所有的大厂几乎全部都中奖了嘛，都中箭下马了嘛，再查一次吧。是是，好不好？另外一个请教你一下康定级的巡防舰的那个 Sea Chopra 的问题啦，那个海虫素的那个飞弹啦、啊、是先到这个最早的是1972年，你们现在有200多枚，也大家都到齐了，打算怎么处理？是那个有请海军参谋长来报告。好，报委员，那个有关海虫飞弹，我们跟中科院啊有签那个目前有用委制协议书啊做性能的一个就是回复火箭马达的一个修复，所以你们要去采购，从美国采购那个重要的那个部分，然后再把更替重新启用是吧？不是，只有火箭马达，只有火箭马达的一个。啊、不过参谋长，那康定级我跟你说，这 Sea Chopper 啊，是性能是很差的呢。是，它的射程非常有限，你知道它射程多少吗？10公里。你满意吗？不满意。但说说我们在性能提升部分啊，就是康定级性能提升案子也在做。那你这所谓提升，你有没有考虑过用我们的海射的歼二来用？跟委员报告，我目前有在这个是选项之中。我们自己的海射的歼二比 Sea Chopper 好多了吧？是，对不对？而且最重要要多用国货了，啊，倒不是有战争没有战争的问题，而是说你多用国货，那有问题马上就可以修嘛，维护没有问题，还不需要再去跟国外交涉。要买什么零件回来更换都不必嘛，是对不对？所以有这个计划要用我们自己国产的这个建设的这个海射的这个歼二来用是吧？目前有规划是106年的时候有。那有可不可能趁这个机会就改为这个直射的这个方式，就是垂直发射的方式呢？有没有考虑过？要花钱。我跟您报告一下，因为这个选项我们是最佳的选项，但是就是说因为考量整个的一个预算，还有整个的一个中科院那边的一个研发的脚步。我倒问一下院长哈、啊、院长，你们中科究竟有没有能力改为垂直发射啊？报委员有，以前曾经做过几乎成熟，但是前面的你们上次本来就想把康定级弄一艘来试试看嘛是吧？但是康定级里面最主要它的整个船体的蓝图设计图我们没有，因为中间要牵涉到舰体的啊，说就说是修改。对啊，应该要垂直发射了，什么年代了，然后雷达这个船没有问题，都已经垂直发射了，我们再不做这个真的是不好了。
啊，所以这个我觉得海虫树啊，我跟部长说一下啦，如果这个 C-Trapper 性能这么差啊，不要再去做性能提升的啦，我就觉得就把它丢了，200多枚钱也花了就算了嘛，你还是认真的考虑把我们自己国产的海射的这个舰二啊把它放上来，我觉得真的要认真考虑，因为这一劳永逸，你一个货品它就打了这么短的这个射程，然后你继续再花一大笔的钱去维修它，最早那一批是1972年的，你今天维修了这个部分，明天另外一个部分又坏了，后天另外一个部分又坏了，你呀、啊、这样子的钱啊花不完的啦，干脆全部丢掉，你就用海射的这个歼二来进行啊，这要去考虑。你说国防预算再怎么拮据哦，可是啊钱要花在刀口上，这个瑕疵品你不断的投钱下去，我认为不是个好主意哎。部长，你的看法怎么样？保元，我们针对这些到期受期到的，或者是一些使用年久的，我们会好好的去做一个评估，哪些是需要做一个性能提升度再运用，哪些是叫太除掉，不要去花那个钱，我们会好好的去做一个经济效益的一个。短程可能你要花一大笔钱，可长程放在10年20年来看，你用我们的海射的歼二，绝对比用 C-Trapper 来好得多。全世界现在还在用 C-Trapper 的国家非常非常有限的，这个东西证明是一个射程非常短、很粗糙的成品啊。是啊、哦，另外为请教一下这个。现在的万箭飞弹的量产的情况怎么样？在可以讲的范围内，你们这样大幅的减产，你这个数量连100枚都不到，我还不好意思说出真正的数字，这样子会不会太少了一点？那未来的你这个增产的计划如何？这个报委员，现在目前这个状况暂时是这个样子，但后续先建案完成继续推动，但是所有这个我们 IDF 性能提升当中所有的线路都已经布线的，那只要后续量产一直继续增加之后，我们预暂时的一个战备需求可以继续来增加，你知道吗？你在国防部的战略指导叫做这个防卫固守有效吓阻，对不对？是的，是的。那曾经我是建议你们改过，你们有阵子也改了，后来又回来，我叫你把有效吓阻放在前面，底下才是防卫固守，你吓阻有效吓阻的话，你哪需要什么防卫固守啊？战争就不会爆发了。所以你们这个逻辑很奇怪，跳来跳去。建议你们好好的用了一年，又把它改回来了。有效吓阻的话，万箭飞弹就是可以执行有效吓阻了。这个射程远，而且那么精准，又是我们自己生产的，我们爱生产多少都可以生产多少，除了预算问题以外，这个东西才能去执行这个有效的吓阻。我们现在买了很多的产品，基本上来讲，你都没有办法达到大陆的海岸，你对中共的这样的一个机场，对它的飞弹基地，你是没有任何的反制能力的。你现在好不容易自己研发出有了这个东西，你这样的大量的减产，我认为是不好的。我希望国防部考虑未来预算允许的时候呢，赶快恢复大规模的生产，好吗？是，谢谢委员指导。